罗马书十二章讲到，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神所喜悦的。今天国度一分钟和大家一起学习建立个人祭坛。在旧约的时代，祭坛是由石头或者铜所制成，而形式就有特定的仪式。祭物大部分都是动物，如牛羊等牲畜，直到大祭司耶稣把自己一次的献上，成为永远有效的赎罪祭之后，新约的祭坛就建立在人的心中。形式可以透过读经、赞美、祷告、敬拜等等，而最重要的祭物就是把自己献上当作活祭。在建立个人祭坛之前，有几件事可以准备。首先，可以用几天的时间去禁食祷告，之后寻求圣灵的指引，去求问何时或何地去恒常的建立祷告祭坛，也要去求问建立祭坛的方式。第三，要重整生命，求神揭露内心的偶像，并且拆毁偶像，立志献上自己为圣洁的活祭。建立个人祭坛，我们可以读经、赞美或敬拜。读经，我们可以尽量多读圣经，把自己浸泡在神的话语中，到将来祷告时，神的话语就可以在口中带有能力的宣告出来。而赞美能带出有深度的祷告，在信心中的带祷也带有能力。而敬拜可营造吸引神的属灵氛围，在神的同在中，心灵得享安息，全人降服在神的面前。当我们建立了个人祭坛一段时间之后，就会带来一系列的转变，包括从自我中心的生命转向以神为中心的生命，并且我们的心灵会敞开，经历神的喜乐、平安和慈爱，而我们的焦点又会开始转向神，多于自己的需要。个人祭坛要成功，要留意三大因素。第一是定时定点，坚持每日在固定的时间地点进行，才可持久。第二，要有足够的时间，最好花上一两个小时，才可以进入神的同在。第三，要对付分心，用征战的心态去对付所有杂念和分心的事情。建立个人祭坛，接待神的同在。在旧约献祭时也发生了很多精彩的事件，包括圣经第一次记载献祭就是该隐和亚伯。由于该隐不满意亚伯，还动了杀机，后来洪水毁灭全地。挪亚离开方舟的时候，意在逃出升天这一刻向神献祭，而来到亚伯拉罕的时候，他准备把独生子献给神，这过程真是步步惊心。而献祭也有失败的例子，就好像扫罗，他擅自献祭，不但失去王位，也树立起了一个坏榜样。而扫罗的接班人大卫也因点数人口，令神降下瘟疫，结果死了70,000人。而神的使者让大卫筑起一座坛献祭，才可以停止毁灭。所以这次献祭真的带着惨痛的回忆。也可以看看以利亚先知在加密山上准备献祭给神，和一众巴利的先知大斗法，那真是精彩。邀请您来关注国度复兴报的微信公众号，让我们为了神的国度随时随地祷告守望。